一支勾勒眉眼的笔，一袭染尽红尘的衣。境外，我是我；境内，我却成了你。《木兰辞》中云：“当窗理云鬓，对镜贴花黄。”淡绝化妆的粉面、红尘、峨眉、凤眼、云鬓，把这种传统梳妆方式发展到了极致。舞台上，我头戴凤冠，身穿蟒袍，诠释了我尊贵的身份。粉彩的浓淡，妆容的妥帖，举手投足，一颦一笑皆有度。我是京剧演员白金，我是贵妃杨玉环。